才是荒野建造的天花板。被媳妇赶出家门的男人，竟然用6000根原木棒，以精巧绝伦的弧形组合方式，徒手打造了一座艺术别墅。他究竟是怎样做到的呢？因为右脚先进门，狗哥被媳妇赶出了家门。他决定建造一处森林别墅，将来换一个城里的媳妇。他在山坡边挖出一座土壕，以铁锹为圆心，以绳子为半径，用野生圆规画出2道圆弧，用眼神定好位置，就在圆环路线上挖出几个对称的方洞。他一个闪移来到林间，邀请来10几位有前途的树兄，让他们每2个一组，堪当大用。为了不出现0.1毫米的偏移，他用小石块卡住洞口的位置，确保7组立柱100%的稳定。狗哥意外发现，这片荒山上的树木根本没人管，免费的东西不用白不用，于是趁机扛回来一大堆，将它们按照统一的长度，每一根切成31.4公分。接着拿出吃饭的家伙，凿子、锤子和一双巧手，将一块老实巴交的木头敲成一个卧槽的熊样。原来这个东东是用来跑运输的。凭着这一袋蚂蚁的活动轨迹，这个野生王者一目了然，附近10步之内必有红色的粘土。果然，这处滋生的红土藏着18代的蚂蚁家族。不过狗哥并没有将红土搬空，毕竟被扫地出门的滋味，他现在也深有体会。不想蚂蚁跟他一样也无家可归。喝了几口闷酒后，狗哥加快了别墅的建造，给红土也浇上一壶2锅头，让他们真正的烂醉如泥。烂泥正好可以浮上墙。这样一层层交叉叠砌，上千根小原木很快形成一面墙。这种层叠的方式，比起用水泥砌砖头更方便，并且它们形成的剖面，就像镶嵌在墙面的花纹，充满了巴洛克艺术的色彩。相信密集恐惧症患者也会喜欢上它的动人心魄。在大门的设计上，狗哥走的还是圆弧路线，用竹片弯出2条拱形，再不断用小原木填满四周，就形成一道气派的拱门。窗户的设计也一脉相承，主打的就是一体化拱门风。接下来的施工，狗哥1.6米的身高就有点吃力，他秒做了一部撑脚的梯子，这样上层建筑就能安排妥帖。半天的功夫，半圆形的木墙就拔地而起。而在别墅的左手边，他又开发了一块地皮，找2排大大小小的树胸台桩，再将木板刨得光不溜秋，一层一层装上踏板，就有了一部王者的旋转楼梯。接下来架设圆形屋顶，首先将树干2端敲出洞口，再用木楔死死地打入，就有了扎实的屋顶框架。在一排排放上横梁，就用圆柱体组成一个平面，而在这个平面之上，再用小原木垒砌9层高，就像装了一个半圆形的护栏，里面垫上一层蒲草，整体再用黄泥巴填满，用古法榔头不断夯实，一个露天阳台就肉眼可见了。荒野人绝不能3餐饿9顿，为了晚餐吃得好，狗哥准备工作也要做得早。他修理出几块竹片，鬼鬼祟祟潜入丛林。这个憨厚的男人竟然用竹片与线绳的连接，设下一个美食陷阱，并且还埋伏了5、6处，就像布下了天罗地网。看来不得到猎物，这个狡猾的男人绝不罢休。等待猎物上套的时间，狗哥为阳台装上大理石砖，整个阳台立马提升了逼格。他用木棍做床边，里面填满黄土，再铺上一层木地板，晚上就有了一张柔软的实木床。既然是要找城里的新媳妇，屋内地面也绝不允许有泥巴灰，毕竟是在工地吃8菜1汤的人。狗哥铺砖的功夫不用怀疑，闭着眼睛就能搞定，一块块石块就像商量似的贴合。接下来通过木板与木棍的连接，他又秒做了一张分体式座椅和一张分叉式餐桌。在阳台的一角，他还专门设计了一个烤炉，整个布局就有了户外露营的气质。先烧上一壶柠檬水，再到林间收获猎物。可怜的几只鹌鹑，后悔贪吃已经来不及了，就着炉火烧烤，反倒成了狗哥的口中食。在别墅的顶层吧台上，一边品茶一边烧烤。狗哥被赶出家门的生活一样过得美滋美味，并且有了这辆瞎眼的艺术别墅，城里的新媳妇就指日可待了。